各位全学大的大家晚安。今天由或姐来学习导，请大家把麦克风注意看有没有关掉，谢谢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邪邪不为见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结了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。正实相无人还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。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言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大千。无罪无损益，即昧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心。邪无念，邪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空早晚成。况事大莫把捉，即昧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言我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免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调伏神清风自刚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礼盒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灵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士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谢过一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从他榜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平。我闻恰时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榜起念嗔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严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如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收，百兽闻之皆恼类。相向奔波失窃威，天龙即听声熏夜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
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，体安然。纵意风刀长淡淡，假扰毒蛇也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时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一株荣辱何忧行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寂寂安静时潇洒。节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殊生天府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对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我仍借此不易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溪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，悉是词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。一是如来真实相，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捉杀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豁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如闭密而投火。舍妄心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桥尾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正觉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灰淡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切天魔胆。正法雷提华骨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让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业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指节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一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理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摸得。莫
时说什么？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家舍所传灯，28代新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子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记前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皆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远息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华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赞坛林无杂树，意命深沉狮子住。静静灵间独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失侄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心真。不是三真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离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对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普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争瞪邪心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性邪错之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无痴，亦小爱。空前纸上生时节，直指为业往施功。根进法中悉内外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积皇王善不能参，便利依往争得错。再应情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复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火无未收，身皆懵懂顽皮蛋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幻银沙，玻璃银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
今亦消得。闻鼓脆脆声声为足愁，一计了然了然超百亿。瓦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除日理诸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贤圣如电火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邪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由一兔精，大物不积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尽未尽解。兔精还是兔精啊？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其炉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印现，收元显化在普东。南北两极人中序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招生。是得西来白羊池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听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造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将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言太
课，4课、5课、6课、7课、8课、9课、10课手。爱想其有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沈赵荣崇明，洲，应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愿以将以上上诵经经功德功德功转成，功转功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天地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先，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回于父向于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回于向于子女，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叩请辞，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海佛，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济活公佛，活佛，业位菩萨，月会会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祈求争止战争止息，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祈求求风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安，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圣慈慈昭昭阁阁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南无当来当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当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下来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佛。尊佛。感恩上天慈悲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捐贤大德诵经，今天后学导读到这里，感谢大家。谢谢，领任慈悲，拜拜读得好棒，感恩哦，拜拜感恩领认慈悲啊，拜。感恩经理啊，晚安经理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，感恩感恩哦，感恩领认啊，感恩护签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认，各位护领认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